在上一周的比赛中，导师胡海泉首位出战，并将田思思、丁宇双双收录四个晋级名额中。随后出场的导师萧敬腾、范玮琪也分别将刘锦泽、潇洒、曾静文、李建辉列入麾下，只有导师陈羽凡只将米可一人收入自己的战队中。本周比赛开始前，四位导师通过抽签决定出对战顺序。第一位萧敬腾，第二位胡海泉，第三位陈羽凡，第四位范玮琪。本场比赛四位导师将亮相哪位学员呢？他们又将做出怎样的抉择呢？最美和声马上开始。节目最美和声，本节目由创维健康云电视和拉卡拉超级手机刷卡器联合冠名播出，感谢最美和声的合作伙伴。你的能量超乎你的想象，红牛维生素功能饮料过把火才够味，天窝茶庄炭烧奶茶。我是主持人杨坤，接下来让我们把热情的掌声再给我们四位导师，他们分别是
我们的性情歌者陈羽凡，还有我们的氧气歌后范玮琪，还有我们的摇滚小天王小静，最后我们的歌唱诗人胡海泉。今晚是第二场学员晋级战，导师将分别与本组的两位学员进行合唱，最终由导师意愿决定本场晋级的学员。同组学员将角逐各自导师旗下的四位晋级名额，每位导师在第四场选择战中将有替换一位学员的权利。现场300位评审对演唱进行打分，学员的评审分数只计入导师总排名。经过我们上周激烈的比赛呢，四位导师各自吸收了他们各自喜爱的学员，今天我们的第二场选择战马上开始，请看 VCR。导师萧敬腾即将亮相的学员是田雨墨、唐一佳。Hello， 大家好，我是唐一佳，我来自四川成都。为什么会来到这个比赛呢？我知道是萧敬腾老师过来海选，我非常的开心，因为我很喜欢萧敬腾，我就冲着他来的。海选的时候我就想啊，这个也太难了吧，但是我还是 hold 住了，可能是我舞台上的东西或者是唱歌方面的东西跟他有比较搭的地方吧。雨墨，田雨墨音色上面可能跟萧敬腾比较搭，因为他是有那种嘶哑一点的声音出现，但我觉得我可能比他更有特色一点，我还是有信心能够赢他的。现场的朋友，
不得了啊，真的不得了。刚才那造型是怎么是怎么回事了？你像个猴子一样直接就啪就跳过去了，这样才酷啊。啊，那再来一下，再来一下。太好了太好了。一家你跳过舞没有？其实有，以前因为我很喜欢 Michael Jackson、哦、会跳一点他的一点舞、哦、真的吗？真的会一点。你再试一下，你看着好。哦，这个真好，来，小老肖，不需要的，来来来来，我刚才帽子已经有，你来一下这个，也可以，也可以，海泉、羽凡上来试试啊，快快快快，上来试试，一家再模仿一样。可以下去了，一家来。哎，他讲话声音是确实有点像 Michael Jackson， 就是好像还没有转完哦。我有问过他，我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我就问他，你是从国外回来吗？哎，他就说他不是，他是特别喜欢黑人，这样。好啦，我知道你爱黑人啦。他很喜欢黑人文化。对对对对对对。我也爱。就要逼你讲这个，来了，快点，快点，别废话了。好，好嘞，下去休息一下。我是主持人杨坤，你现在收看的是北京卫视《最美和声》。本节目由创维健康云电视和拉卡拉超级手机刷卡器联合冠名播出。接下来是我们的肖老师和他第二位学员出场，请看 VCR。大家好，我是田雨墨，来自辽宁鞍山。我是一位摇滚歌手，来到最美和声的舞台，主要是我一直都在走自己的路，唱自己的歌，想来证明一下自己。唐一佳很好，他唱功不错，就是舞台上面的台风不够压台，但是我跟他四个人感情很好，在下面他教我玩滑板，他把他唯一的绝活交给了我，也要感谢他，音乐给我带来了很多，也让我失去了很多，但是我还是会这样走下去。我喜欢的人没有，我就喜欢我自己，马上你就会喜欢上我。曾忘记，你却离开。
的话，我不曾忘记，你却离开。觉得怎么样？哎呀，好听啊！谢谢老师，谢谢。哎呦，谢谢肖老师，谢谢。入座。谢谢老师。今天你觉得发挥怎么样？老师知道我有一个音总是唱的不对，但是好像今天是第二个的时候还是错了。田雨墨，你刚刚一点问题都没有，一点问题都没有。谢谢老师，他刚才一点问题都没有。太好了，导师庇护你。哎，我觉得是这样，你唱了几年的歌了？嗯，没几年，也我从来都没有学过音乐，就是凭自己的感觉。唱得好的都不用学。哦，谢谢老师。真的啊，雨墨，我觉得就像肖老师说的，你一点问题都没有。如果你愿意接受这样的答案的话，我想进步起来会很难。你给点缺点。给点缺点就是千万不要像杨坤老师说的那个样子，唱得好的不需要学，不需要练。任何一个专业没有不学习他的道理。希望你通过自己的学习找到自己更准确的代表自己的标志性的声音或者表演的方式。谢谢。好，谢谢雨凡老师。谢谢。其实我觉得四位导师说的都是凭他们各自这么多年的经验，目的就是想让你在以后的这个道路上让你更完美。谢谢，非常感谢老师。谢谢，谢谢雨墨。谢谢。接下来就是今天的导师抉择，让我们一起把他们请到台上的待定区。哇，请开始投票。你又拉票了，老肖，你又拉票了。还好啦，其实你拉票会效果更好。哎，真的。好，等一下我也要来拉一个。小陈，你比他还。谢谢。Magic。 投票已经结束了啊！在我们的导师决定之前，让我们先看一下观众的打分，请看大屏幕。严雨墨略胜一筹，87.3，谭一佳85，我觉得很好啊，很好。观众的投分不能代表我们肖导师自己心里的选择。我们前四期一共只有四个名额，在第一期你已经选了两个了，你要仔细考虑一下。你要上来吗？哎，你上来，我坐一会儿，我累死我。好，你坐会儿。那么今天在这个台上，他要为了这个赛制而去淘汰，或者是让后面的选手有更多的机会，这个对导师来说心里是特别特别纠结的。看着我的眼睛，我说实话，今天这两位也是我非常非常喜欢的。我也爱啊，我非常爱啊，不然我怎么会选择他们呢？哎呀，终究要做决定的嘛。接下来，萧敬腾要做出人生中最艰难的一个决定。
请唐艺佳跟肖老师坐在他的座位上。我们给他们半个小时的时间，好吧？掌声送给田雨墨。没事儿，我这儿有药呢，没事儿。四期，我们这个节目进行到四期，如果你觉得你以下的学员不满不 OK， 你还可能把他捞回来，还有机会，咱们好不好？我知道，只要我不被挡住，我就永远都会从东方升起。当然，哦，厉害，一定。谢谢，谢谢雨墨，谢谢，掌声。再次欢送，报了三次了啊！拥有两位唱功实力俱佳的学员，导师萧敬腾的排名分数为172.3分，目前导师萧敬腾排名第一位。欢迎大家回来，我是主持人杨坤，你现在收看的是北京卫视《最美和声》，本节目由创维健康云电视和拉卡拉超级手机刷卡器联合冠名播出，感谢本节目唯一汽车战略合作品牌江铃驭胜，驭胜 S350 与真男人相伴。接下来第二位应战的导师是我们的海泉，他今天的首位趴的又是谁呢？让我们来看一下，导师胡海泉即将亮相的学员是刘绿叶、丁泽强。大家好，我叫刘绿叶，来自乐山马鞭彝族自治县，现在在银行做前台柜员工作。音乐呢，它永远在我心里是一个最深最早的一个梦想，但是呢，父母一直都不太支持我走音乐这条道路。当时海泉老师到这上来找我的时候，我正在柜台上上班，那是我第一次和人一起合唱的经历，非常幸福。父母其实也不知道我参加这个比赛，所以我也希望能够珍惜这次机会，更好的能够表现一下自己，让他们能够更放心我。觉得外面的世界很无奈，
耐心地等着你。每当夕阳西沉的时候，我总是在这里盼望你。天空中虽然飘着雨，我依然等待你的归期。我觉得刚才好像绿叶稍微有一点点小紧张，我自己的感觉，我是非常喜欢柳绿叶的声音，因为你们俩刚才在唱的时候，我就觉得她的声音让人听起来没有任何压力，使人很平静很放松，就不像有的人唱完歌以后让你觉得很紧张觉得很累，她给我的感觉就是这样。好，嗨，绿叶你好。我觉得她你的声音是很干净，但是我会觉得说有一个地方我不知道你可以注意，就是当那个大人海泉老师他弹得很棒，然后帮你伴奏，然后只有一个 spotlight 在你身上的时候，如果你都没有表情，然后就是很安静的唱的，那个聚焦其实就有点浪费掉。我现在我要上去给他的鼓励，因为绿叶我太了解他了，他其实是带着极度忐忑的心来的。我不知道你今天对自己的表现满意吗？其实相对第一次来讲，我已经算是还是比较满意，比上一次满意。对，所以对于绿叶来讲，一个整个人生里面第二次在舞台上表演的人来讲，刚才这首歌他必须闭着眼睛完成前面的安静的部分，找回自己。当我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这样一个声音，这样一个职业，在乐山那样一个城市，他的梦想有巨大的梦想，但是感觉好像跟自己最大的爱好有那么远的距离，我就觉得我有义务，我有任务，让这样一个声音有这样一个舞台，哪怕表演一次也好。我知道我们的表演肯定是没有办法更完美的，我们有各自的瑕疵，尤其是经验方面。我还是想说，他曾经有很大的压力，因为家里面把他喜欢唱歌想当歌手这件事情当成一个很不可思议或者是拒绝的事情。谁就像羽凡老师说的是啊，要想有梦想不是说说而已，但是每个人都有梦想的权利，每个人都应该有争取梦想的机会，我们应该给更多有梦想的人，看上去对梦想遥遥无期的人一个机会，这种渴望人应该有，一辈子都应该有。今天呢，其实呢，节目组给你带来一个
很好的礼物。对，其实这对你来说，我觉得在以后的生活当中，对你来说都是怎么讲，忘记不了的。刘绿叶，给自己信心。今天给自己信心好吗？我一二三，你回头看啊，一二三。别哭啊。我觉得其实之前我们一直都说绿叶他是一个唱歌其实唱得很好的人，但是父母不一定能够去理解，也不一定能够认可。其实在我们这个成长的道路上，其实最希望的就是我们父母的认可。今天我觉得绿叶的妈妈来了，对你来说可能是一个特别大的一个鼓舞。妈妈你说两句吧。女儿你已经很棒了，我谢谢在座的各位老师对我女儿的肯定和一些帮助啊，也谢谢这个舞台给予我女儿对这个追求音乐实现她自己的梦想。我希望她能够唱出她心中最美的那个和声。哦，说得太好了，妈妈说得太好了，谢谢啊。好的，谢谢谢谢谢谢。你要发言？对，绿叶，我想跟你说，想跟所有心中有梦想的兄弟朋友们说，这个世界如果你不成，谁都没戏。好，谢谢，非常感谢。好了，下去休息一下吧。啊，你们俩好好聊聊哈。下去休息一下。谢谢你们来啊。让我们快一点了解一下他下一位的学员到底是个什么情况吧。大家好，我叫丁泽强，来自山东烟台，然后我的职业就是一名吉他手。我太喜欢吉他了，我不光自己收藏吉他，开吉他店，我还会教一些小朋友弹吉他。这些年一直是在幕后，其实自己特别喜欢唱歌，站在台前唱一首属于自己的歌。虽然我是第一次以歌手的身份登台，但是我在编曲上、舞台表现上会比他好。还有3个月，我的宝宝就要出生了，这首歌我就是为他而唱了，拼了，拼了，拼了。将是明天永恒的回忆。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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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天的欢乐将是明天永恒的回忆。什么都可以抛弃，什么也不能忘记，今天你说的话是你的勇气。春天啊刮着风，秋天啊下着雨，春风秋雨多少海誓山盟随风远去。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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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亲爱的莫再说你我永远不分离。占有的
全力。或许我们分手就这么不回头，至少不用编织一些美丽的借口、yeah!我觉得今天我们真的挺开心的哈。接下来又到了我们导师点评的时间了。我觉得你又高又帅，太适合当一个纯粹的音乐人，就是说你不需要啊很华丽的打扮塑造成一个艺人，你本身就是一个很棒的艺人。我做音乐十几年，我觉得今天站在这儿是对我是一种释放的感觉，真的是这样。我来自山东烟台，然后可能那个地方的音乐氛围没有北京这么好，对，因为北京一直是我一个梦想的城市，但是种种原因，我觉得一是我的年龄有一些大了，然后父母年纪也大了，然后我一直没有勇气就离开家来到这个追梦的地方，但是我又不想放弃音乐，所以我选择了一个职业，就是我是一家吉他店的老板，然后我既可以生存，然后也可以永远和音乐在一起。你再怎么样都不能放弃音乐。我不会放弃。你对音乐的贡献太大，你开了一家吉他是你知道可以让多少人接触音乐，让多少人认识音乐，让多少人学习音乐，是，这是很了不起的事情。是，不管你未来怎么样，是，吉他行不可以关，不可以。如果你实在经营不下去了，给我或者海泉打电话。好的，我们来投资。OK， 谢谢老师，谢谢老师。我觉得其实对于一个有着十年梦想的歌手来说，能够在舞台上被前辈那么看好跟鞭策，无论将来会不会走下去吧，都是一件值得回忆的事情。希望你能够走得越来越好，越来越远，好不好？我一定会努力的，老师，谢谢。接下来让我们进入我们今天第二次的导师抉择，太残酷了。有请刘绿叶上到待定心。投票开始。好了，我们的投票结束，让我们看一下大屏幕。丁泽强87.3%，刘绿叶84.7%，还不错啊。现在又到了抉择的时候，在第一期的时候你已经选择两位，今天呢又面临着艰难的选择。我
今天任何一个选择，恐怕都会有人失望和失落，包括我自己。泽强的武器，我想未来一定会继续成为武器，而且我特别希望我们未来的音乐之路跟你有关系，你唱歌、写歌、演奏、编曲。绿月，你的不可多得的声音来自于 我形容你为你像远山流过来的一个清泉，还没流到大海，甚至还没到河的那部分。但我也希望，不管你未来流到哪儿去，不管结果怎样，流到哪儿去，你都保留住这个东西，哪怕到浑浊的大河里面也是一股清流，因为这个很重要。我今天的抉择就是两位我可能都会放弃。对，绿叶要一个拥抱吗？就像我们对最开始那天告别的时候一样。谢谢海泉老师给了我这样一次机会。我把音乐当作是我心里最珍惜最神圣的一个地方。我永远都不会放弃。谢谢海泉老师。我谢谢海泉老师给我这次机会。第一次以歌手的身份站在这个舞台，而且我觉得我很开心，也很荣幸能和您在一起合作。我相信以后还会有更多的合作的机会。好了，海泉的决定我们大家都知道了啊。好了，谢谢海泉老师的决定，请两位休息。通过两位学员的精彩演唱，胡海泉导师的排名分数为172.0分，与导师萧敬腾的分数仅差0.3分。今晚是第二场学员晋级战，导师将分别与本组的两位学员进行合唱，最终由导师意愿决定本场晋级的学员。同组学员将角逐各自导师旗下的4位晋级名额，每位导师在第四场选择战中将有替换一位学员的权利。现场300位评审对演唱进行打分，学员的评审分数只计入导师总排名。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北京卫视最美和声，本节目由创维健康云电视和拉卡拉超级手机刷卡器联合冠名播出，感谢最美和声的合作伙伴。你的能量超乎你的想象，红牛维生素功能饮料过把火才够味，天窝茶庄炭烧奶茶，感谢本节目唯一汽车战略合作品牌江铃驭胜，驭胜 S350 与真男人相伴。关注屏幕下方的新浪官方微博最美和声，手机登录新浪微博发送最美和声参与互动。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我们为您准备了一份绝无仅有的观看大礼包，现在您只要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就可能即刻得到1000元大礼包，同时您还可以参加其中的互动和抽奖，赢取各种意想不到的神秘大礼。我是主持人杨坤。这点词儿对我来说不算什么。我是主持人杨坤，接下来第3位出场的，我们的陈羽凡老师又即将决定跟他哪一位的学员作为第一次搭档，请看为谁啊？导师陈羽凡即将亮相的学员是贾建龙、威杰。Hello， 大家好，我是小胖贾建龙，来自广西南宁。在家的时候我每天是一个浴室歌手，然后在班上的时候上课的时候我就是一个课堂歌手，我觉得这样的生活特别美好。那时候我参加了即兴唱响，然后跟羽凡老师有接触过，因为当时评委他来找我的时候，你知道我就有吓到了，我有抛枕头，然后我有疯狂，然后我有尖叫，然后有跟朋友打电话，我说你们知道吗，羽凡老师居然找我嘞。我希望我们两个在舞台上就是两个火箭筒或者说打
炮一样，然后轰炸所有的全场观众，然后让所有的评委导师为我们鼓掌。这一场我的对手真的挺强大的，我不会因为她是女孩，然后会让她。小野，你给我等着。有爱就会有恨，或多或少，有幸福就有烦恼，除非你都不要。跟你的温柔比较，一切变得不重要，分分秒秒没有你，管他艳阳高照。忘记你我做不到，不去天涯海角，在我身边就好。要是承诺不可靠，是什么让我们拥抱？忘记你我做不到，不去天涯海角，是痛苦的泥沼，让我们一起逃。有爱就有恨，或多或少，想一次白头到老，说再见太潦草。看你头也不回地走掉，我心里像火烧。分分秒秒没有你，管他艳阳高照。忘记你我做不到，不去天涯海角，在我身边就好。要是承诺不可靠，是什么让我们拥抱？做不到，不去天涯海角，在我身边就好。如果爱是痛苦的泥沼，让我们一起逃。忘记你我做不到，不去天涯海角，在我身边就好。要是承诺是什么让我们拥抱？忘记你我做不到，不去天涯海角，在我身边就好。要是沉默挡住了泥沼，让我们一起逃。哦哦哦建龙还有羽凡两个人往台上一站，我突然想到了两个符号，一个是你是高音谱号，他是低音谱号，完了我又想到了一道菜，是什么？猪肉炖粉条。哎，好了，你先歇会儿啊。哎，谢谢来建龙。好的，接下来到了我们导师点评的时间了，海泉老师，哎，我真的是发现了有这样一个规律哈，就是稍微胖一点的朋友，那个高音都特别高啊，就是韩姐是吧？这种，就是羽凡瘦的跟粉条似的。对啊，那帮主，我觉得这话，我就替你不爱听了。对对哦，对对对，他们两个人一宽条一细条。其实应该还有一些互动啊，刚才那样，其实羽凡老师弹吉他，你可以再设计些什么，或者是怎样？我觉得刚才就还是觉得欠缺了一点点什么。哦，我觉得你一个人就是一个很大的音箱，
在你身上了，共鸣。所以对你的那个高音一亮出来的时候，大家就知道啊，这个选手很厉害，他有那个声音已经就是在那里了。小胖，你可以更好，我也相信你更好。还是那句话，我看好的人，他一定可以，加油！谢谢，谢谢四位导师的点评哈，那四位导师都点评来了，挺好。不管怎么样，大家喜欢你，祝你好运，下去休息一下，加油！接下来，羽凡要面临抉择了，不过在你决定之前，会派出谁呢？请看 VCR。大家好，我叫韦杰，来自广西。音乐是这么多年来让我坚持最久的一个东西。我自己的声音是就比较沙哑，很多人都会问我声音是因为声带坏了还是怎么样，其实变声期之后就变成这个样子。羽凡老师是一个比较全能的艺人，所以呢，我希望他能够在音乐方面打造出不同的我。我们的爱过了就不再回来，直到现在我还默默的等待。我们的爱已变成你的负担，只是永远我都放不开最后的温暖。啊啊啊，你给的温暖。回忆里想起模糊的小时候，云朵漂浮在蓝蓝的天空，那时的你说想和我手牵手一起走到世界的尽头。从此以后我都不敢抬头看，仿佛我的天空失去了颜色。从那一天起，我忘记了呼吸，眼泪啊，永远不再哭泣。
我你的音色特别好听，特别好听。我一直觉得中国内地的流行乐的歌坛很少有这样的音色，这样的音色应该越多越好，因为我们叫什么叫哑嗓啊，公鸭嗓，这种嗓音出来的情感是特别特别丰富。你在夸自己是吧？没错，是这意思。我在夸他的时候连带我啊、我本人是蛮喜欢的，声音特质很好，很突出很明显，然后外形也很棒，加油。谢谢老师。哦，这么精炼的，完了，不然要怎样？然后你可以再补一句啊，如果羽凡不要你，我要你啊。那这是绝对的，多真诚了，这是绝对的，这是必须的，我绝对不会让你要他的，我一定。啊？你在说什么？白百合还是在现场的。好了，接下来。又到了艰难的抉择了，让我们有请今天第三组学员韦杰和贾建龙，他们中观众又会喜欢谁呢？韦杰、贾建龙进入待定区，投票开始。好了，我们的投票结束。在我们的导师决定之前，让我们先看一下观众的打分，请看大屏幕。贾建龙85分，韦杰85分，平分。羽凡老师，我想说。一个这样的分数不能够绝对的去恒定你们的演唱能力，所以85也好95也好，或者大家给你们两个都是100分也好，在我心里边我对你们两个人都有自己心里边认为相对合理的分数。所以呢，你的分数是怎样呢？到底想说什么？对，羽凡接下来将有15分钟的演讲，去厕所的赶紧要去厕所。我的意思是，我在上一期我选择了一个学员留在自己的身后，而其他几位老师他每个人都选择了两位，那一刻有孤独感，然后那一刻也觉得自己太过狠心，而如果我不那样做的话，我觉得会对歌坛太狠心，而接下来这个选择我也必须要做，因为是对歌坛的一个责任。我觉得看到了希望，就应该将这一点点余火让它稍旺一点，然后看到了一个不该着火的地方，就应该尽量的赶紧把它扑灭。所以我的选择是，好了，羽凡老师接下来的选择。请抉择。韦杰啊，两个人啊。恭喜羽凡队的韦杰、贾建龙成功的进入到羽凡老师的队伍当中，谢谢。导师陈羽凡排名分数为170分，但是相对于前两位导师，他需要找到更强的学员。欢迎大家回来，我是主持人杨坤，你现在收看的是北京卫视最美和声，本节目由创维健康云电视和拉卡拉超级手机刷卡器联合冠名播出，感谢本节目唯一汽车战略合作品牌江铃驭胜，驭胜 S350 与真男人相伴，感谢奥胜天使按摩椅对本节目的全力支持。接下来我们今天唯一一位女导师范玮琪，她又会怎么选择他们的搭档呢？让我们了解一下，进入 VCR。 导师范玮琪即将亮相的学员是任君琪、冯佳琪。大家好，我的名字叫任君琪，我曾经因为音乐所以来到了北京，我现在来北京已经快10年了，之前一些事情让我停止了唱歌，
这次能有这样的机会再次站在这个舞台上，我觉得自己很幸运，也算是范玮琪老师又给了我一次在这个舞台上重生的机会。这次我们选定了一首比较能抒发情感的歌，也希望今天这首歌唱给我心里最重要的那一个人听，希望他能听到。转过来好吗？让我好好看看你。哎，你要怎么样？我是好。任运气，为什么要这么激动呢？今天跟范范在一起合作，对你来说其实是一个很开心的事情。虽然我们是唱了一首很深情的歌，而心里为什么会这么难过呢？今天，站在这里，我首先真的要感谢我的老师范范老师，谢谢你。可能今天，对我来说，我没有把这个当作是一个比赛，因为原来我非常热爱音乐，我喜欢唱歌。可是，可能去年，发生了一件对我来说是一件非常不能接受的事情，所以我离开了这个舞台。你说你是以前一直是一个歌手，对，后来是因为一个事情，对，那你能跟我说，跟我们大家说一说，究竟是什么事情让你？是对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一个人，他离开了我，去了另外一个世界。哦，但是这个人
不是生老病死，是一场意外。当时我也在，所以对我打击很大。我的所有朋友支持我参加这个节目，是希望我能够再次站在这个台上。我希望我今天能把我的歌声送给我挚爱的亲人，还有另外一个世界的他，我希望他能听到，就够了。我想让我们这个韵琪先收服一下自己的情绪，接下来到了我们导师给韵琪点评的时间了，谁先来？海泉。韵琪，我注意一件事情，你今天戴帽子，然后之前排练的时候戴帽子，这个造型是你认为就是你再次复出舞台的应该有的造型，还是有其他原因？可能是我的内心比较脆弱吧，还是不敢面对更多的人。我明白你的意思。我希望戴着帽子给自己一些安全感。明白。一个人要想往前走的话，最好的方法就是放下过去，摘下帽子来，放掉过去，好好唱歌啊，好不好？谢谢老师。我觉得今天呢，其实任韵琪不是来参加比赛，他是心里有一个想法，这个想法是如果有一天我可以再登上一个舞台，那可能是我曾经心中的那个魔兽已经出来了啊，已经解脱了，这才是你今天来到这个舞台的目的，是不是？对。你如果你想改变，勇敢敢走出第一步，就是摘下帽子，而不是以后现在。一个态度很非常好。没关系，对啊。OK。其实我们每个人，在每一个生命中，都有一个很长的阶段，都要走这么一个过程。每个人必须有这么一个过程。希望你在未来的，下一个阶段中，能够努力的，让自己更成熟、更坚强的去面对你的生活。谢谢你，啊，谢谢老师。下去休息一下。谢谢大家，谢谢四位老师，谢谢。今晚最后一位抉择的将是我们的范玮琪老师，先来看一看他的第二位学员又会是谁呢？进入 VCR， 加油。Hello， 大家好，我是冯佳琪，今年22岁，来自吉林。我身边的朋友呢，有的叫我大美，有的叫大眼睛，还有人说我是电线杆。我从小就是一个非常热爱音乐的人，然后我也一直在追求我的梦想。来到这个舞台呢，我希望把我更多更好的一面展示给你们。我的身高、长相还有身材跟范范都很像，我们的和声一定也很棒。相信我们双剑合璧，我一定会获胜的。手到去像辣椒，冬天
谢谢范范，这首歌听起来很澎湃。我刚才啊，只顾看他的形象，你也是哈，没注意听歌，你也是哈。我真的不骗你，这看见了以后，我这停了一年的小心脏又开始动了，又开始工作了。我把刚才私下里说的话再说一遍，没有一个男人不喜欢看这样的表演。哦，对，这真好看，多好看！没有一个这样的表演不需要男人，还真不需要男人。姐妹嘛，那挺下去咯、哎、你说观众啊，真的，我觉得真的这太好看了，因为还有六位很漂亮的舞者，然后你们八个漂亮的女人在台上，然后唱到最后的时候，我才发现，哎，对呀、啊，我怎么忘了听一听，好好听听唱歌。就是当我发现这一刻的时候，我还是已经结束了，听到了佳琪的唱歌，很高亢的在上面飘着，她唱的是和音，然后那个音准控制的非常好，对，也就是说在。在我突然发现我该好好听唱歌的时候，你就在那儿，而且令人惊讶的好，真是谢谢，真是好姐妹啊！谢谢，说得很好，四位导师给你的都是非常中肯的意见哈。那么接下来又到了我们最后一次导师抉择的时候了，有请任运琪和冯佳琪站在待定席上。投票开始，好了，我们的投票结束，我们先要看一下观众的打分，请看大屏幕，任运琪86.3，冯佳琪85.3。我要再告诉你，之前你已经选了两位了，你还有两个名额。先讲一下，我觉得那个不管怎么样，不管我选择谁，其实离开的那个人并不表示说就是已经失败了，因为。永远都还有机会的，永远都还有的。然后你们两位都真的很棒很漂亮，然后我决定好了。决定好了吗？如果你冲动，未来你将没有名额。好好想一下，你还有两期，现在你已经选了两个，5秒钟，5、4、3、2，请抉择。就是没有吗？就是都没有选择，对吧？真的吗？真的吗？感谢我们的范玮琪导师这么艰难的决定，谢谢。好的，三个姐妹，范范，谢谢吧。
送咱们下去吧。谢谢，谢谢两位。上一场排名最后的导师范玮琪，本场排名分数为171.6分。金曲歌王萧敬腾组本场继续稳坐榜首，接下来的两场晋级战将更加激烈。感谢收看本期的最美和声，本节目由创维健康云电视和拉卡拉超级手机刷卡器联合冠名播出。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为您准备了一份绝无仅有的观看大礼包，现在你只要拿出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就能即刻获得1000元大礼包，同时你还可以参加其中的互动和抽奖，赢取各种意想不到的神秘大礼。同时登录腾讯视频最美和声专区，就可以观看更多更精彩的节目内容和花絮。感谢腾讯娱乐、腾讯空间、 QQ 音乐、百度音乐、新浪娱乐、三 G 门户、考拉 FM 手机电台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为给大家带来不一样的最美和声。我们的导师也是亲自的上阵寻找我们的学员，通过四场学员选择战，每位导师旗下将有4名学员成功晋级到后阶段的学员淘汰赛中。同时第四场学员选择战后，每一位导师将综合前4场每一位学员的表现，他们会拥有一次后悔替换学员的权利。所以每位导师的演唱你们一定要会全力以赴，要不然就没有机会走到下一个阶段的比赛了。锁定北京卫视，下周六会继续开始给大家带来精彩的表演，最美和声，让大家下周不见不散。各位晚安。